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看写一写36计的第二套敌战计。敌战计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敌我双方啊，这个势均力敌，差不多相持。所以这种状况呢，他就要用点不大见得光的谋略了，有点像阴谋一样来取胜啊。比如说我们看那个隔岸观火，隔岸观火就有点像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啊，就是看里面两个人打，然后等打你们打得两败俱伤的时候，然后第三者跑出来捡便宜。像那个三国的赤壁之战之后啊，曹操呢并没有再去打那个孙权和刘备了，但是孙权和刘备呢，哎，自己打起来了，结果那个关云长、左麦城啊，然后张飞啦，都被那个东吴给干掉了，大伤元气啊。所以这种情况下呢，就是曹魏得利了。另外曹操打那个袁绍的时候，那个袁绍的两个儿子袁谭、袁尚也是自己两个人打起来了，然后输得一败涂地。哎，所以这就是那个敌战计的意思啊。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啊，我们慢慢的讲故事。